第101章异象。神界委员会，唐三闭着双眼，全力恢复着自己的神力。虽然之前消耗巨大，但身为至高神，此时又有神界中枢的帮助，唐三恢复的速度很快，自身神力不断的提升着。在神界委员会顶层的核心区域，留下了都是一级神鼎，包括史莱克七怪在内的其他二级神鼎都已经退了出去，连唐五童也是。这里的天地元力太过于浓密，刚刚出生不久的小唐五林也是无法承受的。小五没有出去，因为他现在是重新附加了唐三的海神神位，他也在默默修炼着，恢复着自身的神力。在他的眼角处还有泪痕，他是多么想去哺育自己的孩子啊，可是他不能，为了神界也为了丈夫，现在他只能全力以赴地去支持唐三。突然间，唐三睁开了双眼，右手抬起，在光幕上一抚，顿时眼前的景色出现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光幕中一道无比强烈的紫光，带着仿佛能够毁灭一切的毁灭意念冲天而起，朝着高空拔升。当它升入高空的一定高度后，陡然裂开，分裂成108道紫光，朝着整个神界笼罩下去。通过神界中枢的屏幕能够看到，那108道紫光正好落在了108根念力柱上。唐三的眼光微微一凝，他当然看得出那团强烈的紫光是毁灭之神发出的。此时的毁灭之神竟然如此强大，比他巅峰时刻还要强大数倍啊！那恐怖的毁灭意念已经形成实体，若是他和这种状态的毁灭之神战斗，必败无疑。正在唐三惊讶之时，天空中那团强烈的紫光又发生了变化，他竟然就那么的在空中舒展开来，化成一个人形，赫然是放大版的毁灭之神。哪怕是在神界中枢的屏幕中，此时的毁灭之神看上去体积也不小，那么他实际的体积恐怕要高达千丈了。强烈的毁灭意念仿佛将整个世界给毁灭，这家伙不是破罐子破摔要将神界给毁灭了吧？容念兵惊疑不定的声音传来。唐三摇了摇头道，不会，否则的话他临走时就不会那样说。我虽然和毁灭之神理念不同，但他从神界初创到现在都是神界的至高神之一，对神界的感情无比深厚，绝对不会希望神界毁灭的。天空中毁灭之神庞大的身躯在强烈的紫色毁灭之光作用下变得越来越凝实了，而从他身上释放出的108道光芒依旧连接着神界中的108根念力柱，但他并没有进一步行动，似乎是在等待着什么。正在这时，远处空中有一道强烈的绿光骤然冲天而起。当那绿光出现的一瞬间，就连毁灭之神所化的紫色光影都为之暗淡了几分，紧接着那绿光就像绽放的花朵一般在空中绽放，哪怕是身在神界委员会内以唐三为首的诸神也都能够清晰感觉到天空中的那份剧烈的震颤，然后无与伦比的庞大生命气息奔涌而至。刹那间，生命气息在神界大地播散开来，在那庞大的生命力覆盖下，原本心中的恐慌甚至因为恐慌而心神不宁的神鼎们仿佛都找到了主心骨一般，一个个心神安宁，就连自身的生命力也随之奔腾，神力上浮，每一位神鼎都感觉到自己的神力似乎已经提升了原本的10%-20%。这就是生命女神的力量，一切修为较弱的神鼎甚至已经朝着空中顶礼膜拜了，膜拜他们心中的女神。绝大多数神鼎都不知道神界刚刚发生了一场来自于神界委员会内部的争端，唐三的声音、毁灭之神的毁灭之力，再加上生命女神散发出覆盖整个神界的生命气息，顿时让这些神鼎安心了许多。三大至高神出手，难道还守护不住神界？天空中的绿色光芒
不断地释放着，渐渐的，一棵巨大的生命古树就那么悬浮于半空中，生命古树的一根根枝条徐徐展开，向外绽放，然后骤然朝着念力柱子散播的方向射去。仔细看去，就会发现生命古树射落的是它最主要的108根粗壮的枝条，这些枝条电射而下，带着浓郁的生命气息与刺眼的生命之光，转瞬之间落在了108根念力柱上，然后就那么盘绕而上。毁灭之神的毁灭之力和生命神的生命之力本来就是完全相反的两种力量，可此时此刻两种力量碰撞的刹那，那108根念力柱散发出诡异的光彩，